日本青森县弘前市文化物产嘉年华活动从30号开始在远东百货花莲店地下1楼盛大登场喽。这次除了有各式优质的苹果外，也有日本零嘴小店以及日式生活杂货等等。开卖第一天就吸引到不少人潮前往选购，在迎接新年的同时，也能买得超值。弘前文化物产展。迈入第10年的日本青森县弘前市文化物产嘉年华活动，30号下午在远东百货花莲店地下1楼盛大登场。这次除了有苹果商品外，也有许多零嘴小店。今年更邀请到日式料理首度进驻，现场制作大阪烧、乌贼炒面等等，料都实在 ，CP 值超高，满满摊位，不管吃的用的都应有尽有。青森最好的苹果就在弘前市，今年有6种的苹果，每一种苹果都有各自的特色。啊，符合我们消费者不同的口味哈。800颗苹果在去年几乎不到10天全部抢购光光了，大家真的要把握。弘前展从即日起一直到2016年1月16号，民众只要到原百全馆消费，当日单笔消费满3000元，就有机会拿到限量200份的活动100元抵用券。而12月30号到1月2号1连4天，更推出在弘前展单笔消费满888，即可兑换每日限量20颗送往为之的早生富士苹果1颗。欢迎有兴趣的民众可以上远东百货花莲店脸书粉丝专页查询。记者许立勤，花莲市报道。